想在足球预测里提高胜率，你以为拼的是懂多少战术，记多少数据，其实真正拉开差距的是有没有选对科学高效的决策工具。今天要聊的这款预测工具，就是专门为滚球阶段量身打造的实战利器。凭着超强的实时分析能力和严谨的数据逻辑，现在已经成了不少实战派玩家的核心助手。它从不搞虚头巴脑的概念，不扯冷热定律那套玄学，更不依赖主观经验下判断。后台会自动整合实时盘口变化、赔率波动、球队历史对战表现，再加上临场的进攻质量数据，搭建成动态趋势模型。不管比赛节奏多快，都能帮你从混乱的信息里理出条理，做出更冷静、更精准的判断。尤其是比分僵持、局势摸不清的时候，这套系统的优势更明显。它最核心的破蛋预警功能简直是滚球神器，进球啥时候来，往往能直接定整场比赛的走向。可大多数人只能干等，眼睁睁错过最佳介入时机。但这套系统不一样，进球前就能通过分析控球倾向、射门威胁度这些真实进攻信号，提前揪出要进球的苗头。一旦捕捉到关键信号，会立马通过手机或电脑推提醒，让你赶在赔率变动前抢占优势。更关键的是，这一套模型一直在进化，靠海量历史赛事数据不断训练优化预测，稳定性越来越强。如果你不想再靠猜、靠蒙、靠感觉来了，而是希望用更理性、更系统的方式参与滚球，这套预测系统或许正是你提升实战效率的关键一步。